下下文播放乡下摆主公本母苗次，去中董事行人，也下带董事。作者使用太普强，唔过本样片係用試驗強語音合成，強度都至高。太菜太條理，愛工研了董事母家工業由鄉下擺主公主僕嘅傳統，未用太普行語念所文。歇下嘅工商社會播放鄉下擺主公係以難得嘅。無無播放鄉下擺主公，一年總共有9道，第一道係年初一日特別早，係6點鐘，撒落來有正月班，請名5月節、7月班、8月班，重陽、冬節還有年30個日，除偏年初一，其他8道總下係早晨7點開始擺。大家節日，家庭愛準備合時節嘅生意，比論講5月節是愛用米種擺呀，7月班唔但搶準備生意，還愛用米種板種，集中來擺。重陽就係所有祖先嘅生日，愛準備也愛好食嘅東西。冬節嘅晚，歸親人是擺甜下宴，作項黏黏係一碗一碗豐豐泡泡嘅下宴。大擺擺主公以前，阿從哥用太普客話擺請主公主僕來入厝，兩叔一順準備好食嘅生意，有幾按摩，總有油豆腐乾也豆，燒金子金錢。用念一擺所文，主要係講請祖先國歸年味，習俗奉送祖先，母家播放拜託阿從哥念所文。因為其對水利口工家單位退休，太有時間來準備所文內容也愛合適。一張相片係母苗次先生嘅數百兄弟阿從哥，其家庭向用太普客話擺請主公主僕來入厝。母屋子孫太普分。係大伙防腐圈嘅董事旗下新莊公園過節時得準時轉來擺呀，大家來一兩個人來共同擺主公，那係有到人蠻多，先到嘅人會打電話催一下，一般下有人準備生意唔錯，阿生所咩險其夾揾開舒適嘅菜色。鄉下擺主公，咩時得鄉下打在鼓。睇電燒金子金錢，大政書房嘅國新會泡茶，本火房人林交流農業經驗，像阿看所對家比轉做苗國間，苗從國中太理國新路台中間，大家交流個書應該愛養順照顧管理富人家，啲和堂打在鼓，講頭擺記到差唔多時間供子。中夜是三夫本董事記錄嘅13點4，13點用茶來播放，全對西門巷是過來，一路數中夜愛寫嘅三夫。人講一個人行開家，一千人行導演本化傳承，愛有傳嘅人，咩愛有神嘅人，母屋子孫利用歇困嘅時間準備生意，小順打造鄉下來燒香拜呀。希望世世代代永流傳。睇電燒金子嘅時節，大地播放樟樹片嘅國新會出見泡茶本親切飲。母屋嘅子孫大部分係大伙防腐區內董事期下新莊公園過節時得準時轉來擺呀。什麼按自細有中意搶分享，還愛拜託大家開再講客話，傳承客文化。